局里这次派我来向你了解一件事情，还望二叔坦诚禀报。好，既然是上峰的意思，尽管明说。你为什么不惜一切代价要寻找山口俊一，又为什么不惜代价营救日本军官战俘？这2点并不属于惊蛰行动的范畴。不知道这种违规的行为，总指挥你是怎么想的？还请如实禀报。当时在台湾制定惊蛰计划，那只是纸上谈兵。我来之后才发现困难重重。随机应变是我这个前线总指挥的权利，所以请你转告上峰，山口俊一是我们值得利用的一颗棋子。他身上隐藏的秘密对惊蛰行动有着巨大的帮助，所以我才3番5次地追踪他的下落。至于营救日本军官战俘，那都是为了引开共军的视线，声东击西，也为以后我们的行动清除那些不必要的障碍罢了。山口俊一身上到底有什么秘密，值得你5次3番只身冒险？据我所知，他现在在野狼手里。你去找他开诚布公的聊一聊，不就把人要过来了吗？崔胜文毕竟是党国的军人，还是会顾全大局的。怎么？你们之间难道有什么误会？误会？哼，误会大了！他竟然怀疑我是日本间谍麻雀，这难道不是一个天大的笑话吗？啊？这怎么可能啊？哎，你是谁？保密局上上下下的人都了解，怎么可能是麻雀呢？要不我去找他谈谈。冤家宜解不宜结，当务之急是要把精力集中在惊蛰行动上，可不能自乱了阵脚啊！马专员，你这么说，我也就放心了。来，辛苦了。野狼，怎么会是你小子？好久不见，我还以为你死了呢。我福大命大造物大，买卖还没做成，怎么能死呢？来，有事相求。来份晚报。对不起，晚报卖没了。卖没了？要想要就给你吧，反正我看完了。谢了。据调查，空投逃跑的人应该是马掌柜，他以特派员的身份已回到春城。特派员，我这都忙成这样了，您还稳坐钓鱼台呢？总指挥，您是大能人呢，能者多劳嘛。啊，对了，您包的那个大包子可真是不错呀，什么时候再包一次啊？给俺解解馋呀。恁真想吃啊？当然了，真香。可俺这包子可金贵着呢，开个价吧。1吨炸药。看来这个大包子是吃不上了呀。什么意思？
最近共军的公安查得非常严，跟我做交易那个刘秃子已经被抓起来了，一时半会儿找不着货源。你要那么多炸药干什么？啊，实在不行，咱们电告国防部，让他们空投。空投，哪次空投成功过？这批炸药是我们惊蛰行动的关键，所以你一定要想想办法。好吧，那我尽量想办法。咱们惊蛰行动已经到了关键时刻，咱们绝对不能掉链子。掉不掉链子，就看总指挥能不能一视同仁，不再把我们当后娘养的。你不能总是什么都管，就是不管饭吧？陈将军，你说这话什么意思啊？亲兄弟明算账，有笔好买卖，不知总指挥有没有兴趣？什么买卖？以物易物，你给我枪，我给你炸药，怎么样？你有炸药？想当年我保安旅在华北地区，那也是响当当的。要是没点存货，还能扛到现在？此话当真？军中无戏言。公平交易，皆大欢喜，就这么定了。好，成交。主官，抬上来。这2箱炸药你们先拿走，算是定金。总指挥不会言而无信吧？你跟上峰说话最好客气点。这是谁的裤裆没扣紧啊？露出这么个玩意儿！任世明，杜龙，我忍你很久了，你目无军纪，屡屡犯上，今天就给你个教训，下次你要是再犯，军法处置。你别忘了，我可是军事特派员，这个地盘归我管。曹特派员，咱不跟这个不长脑子的东西一般见识，好吗？陈将军，我也替他给您赔个不是。明天晚上，我一定派人把枪械给您送过来。总指挥这话还算入耳。现在形势严峻，我们内忧外患，我希望各位同仁把劲儿往一处使，尽快的完成惊蛰行动。大家心里都明白，现在我们都是同一条船上的人，既然上了，谁也下不去，所以富贵险中求。告辞。送客。特派员，枪总可以还给我吧？啊，差点忘了。呀，我又差点忘了。这枪就算是总指挥给陈将军的定金，这不算欺负你吧？轻点，小心爆炸。哎呀，特派员，最近你总给我惊喜呀！你看你那拳打的如行云流水，天衣无缝儿啊！一条疯狗，不给它打疼了，它永远记不住。就是。哎呀，这还是正装的美国货呢！哎，同志，您哦，我是夏波同学家长的朋友啊，我出差路过春城，给他带了个玩具，麻烦你帮我交给他好不好？我们就快下课了，您要是亲自交给他，不是更好吗？啊，没时间了，我要赶火车，还是你帮我拿着吧。啊，行。夏波表现怎么样？夏波啊，表现得特别好，这孩子现在都当上班长了，又乖巧又听话，特别有音乐天赋。只可惜是个孤儿，缺少了大人对他的关爱。是啊，我们大人欠他的太多了，恐怕这一辈子都还不清了。哎，我们下课了。你看，那边那个孩子就是夏波，你看要不要亲自交给他？
同志，您怎么了？哦，没事。最近鼻炎犯了，还是你把我交给他吧，告诉他，让他好好学习，啊。崔老弟，事隔3日，当刮目相待。马掌柜的摇身一变，变成马大专员了。哼，现在正值党国用人之际。其实，这个专员也就是一个死亡通行证罢了。干我们这一行的人，一只脚踏在天堂，一只脚踩在地狱。干好了是荣华富贵，干砸了就下地狱永世不得翻身。马掌柜是个明白人。这次找我有什么指示？崔老弟说笑了，我这回奉毛局长之命前回大陆，任务只有一个：彻查二叔的真实身份。哦，保密局也开始怀疑二叔来历不明了。哎，他不是毛局长宠爱有加的王牌特工吗？正是因为你的行动，证明了日本特工麻雀的存在。而二叔在惊蛰行动中有异常表现。如果他真的有问题，那惊蛰行动将会成为一个天大的笑话。这一点是毛局长绝对不能允许的。所以，我希望以后有关麻雀的情报，我们是不是可以互相交换？这样也好尽快地查到他的下落。毕竟日本特工是我们共同的宿敌。说句实话，马专员，我现在反而越来越怀疑这个二叔不是麻雀了。此言怎讲？有证据吗？直觉，还有味道。味道？你不知道，这些年我追踪麻雀，多多少少还是找到了一些他留下的痕迹。但是现在来看，这些痕迹跟这个二叔没有半点关系。啊，这样也好。如果能够排除二叔不是麻雀的嫌疑，那么也就了却了毛局长心头之患，惊蛰行动也就不会半途而废了。但愿如此吧。啊，马专员，你擅长跟踪，这个二叔频繁地更换住处，很不正常。希望你能把他盯紧，有什么情况及时通知我。好，没问题。联合国军在朝鲜战场节节胜利，中国志愿军总部被联合国摧毁，停战谈判因美方提出无理要求而陷入僵局。师亮，这回总指挥不会又是开空头支票吧？上次解救那些战俘，他损兵折将，吃了大亏，他手上没几个人了。你还真以为他是金刚之体，刀枪不入啊？他单枪匹马是干不成惊蛰行动的，所以他才答应把那批军火交给我们。放心，他的软肋捏在我的手里呢。
陈将军，您的枪。好，弟兄们，卸车。是。代我谢过二叔，告诉他，我陈世明是人敬我一尺，我敬他一丈。有了枪就有了胆儿，今后我随时听候他的调遣。好的，将军。今天要通报2个情况。第一，根据我们保密局内线传来的情报，毛人凤于近日要求春城潜伏的特务选择1、2个目标进行袭击，而袭击的目的政治意义大于军事意义。他们的目的就是要在国际上给我们制造舆论，抹黑中国。其二，眼下朝鲜战事吃紧，敌机对我交通线展开了绞杀行动，昼夜不停的轰炸，妄图摧毁我们的交通线。而在朝鲜前线，我们的战士们军需物资严重的短缺，有很多的战士穿着单薄，在零下30几度的严寒当中坚持战斗，非战斗减员非常的严重。所以这就要求后方的军用物资必须源源不断地保证前方的供应，交通线就成了生命线了。所以，我们必须保证这条交通线的安全。刘宁啊，具体情况你说一下。好的。我们接到老一密报，敌特准备了几百公斤炸药，准备图谋不轨。但是具体的爆破目标我们现在还不清楚，所以还在进一步的侦查。局长，为什么不马上消灭这批特务呢？虎子，这个事情不能着急的。你过早的把这些敌人消灭掉了，那敌人还会派来新的一批，到时候什么时候派谁来，我们都不知道。所有的工作都要重新做的，所以对敌特啊，有的时候监控比消灭来得更有用。关键时刻甚至让他们为我们所用。刘宁说的对啊，我们就是要通过控制敌人行动的命脉来扼杀他们，而不能盲目的采取冒进的行动。眼下不管是以攻为守还是以守为攻，就看特务们下一步如何动作了。哥哥，秋寒须添衣，天凉了，穿上。不老，披上。哎呀，和马掌柜约会。有什么收获吗？据马掌柜讲，为了二叔身份的问题，毛人凤把保密局负责人事档案的局长都给撤了。这么说，毛人凤对二叔的身份也表示怀疑了。好啊，你又多了马掌柜这么一个新盟友。我跟他做什么盟友？易经上怎么说的？火苗往上冒，地水向下流，志向不同也可以结交。只要能为追捕麻雀这个事儿起到点作用，何乐而不为？也是，远交近攻嘛。我今天去看夏波了。
挺好的。老师说他都当上班长了。他一直都很乖。他越是乖巧，我这心里越不是滋味。我亏欠他太多了。大哥，是命运，命运让我们亏欠我们的亲人，恐怕这一辈子都还不完。一位智者说得好啊，生活总是让我们遍体鳞伤，可是到最后，往往身上那些最坚硬、最强壮的地方，都是曾经受过伤的地方。是啊，无论是信仰还是情感，想要坚持都太难了。但至少，我们兄弟三个算是做到了吧。在这黑暗中，我仿佛闻到了苦难中的芬芳。正因为有你和卢凯，我的生命才不是碌碌无为，才有一点价值。大哥，你今天怎么了？怎么说话这么酸？是不是想嫂子了？嫂子在天堂寂不寂寞？她一定会怪我没有照顾好夏公。不会的，只要嫂子在天堂看着你，那就一定不会寂寞。好人死了是我到天堂上去的，我就想用望远镜来看看天上到底有没有天堂。像我爸爸妈妈那样，应该都是好人吧。前2天我做梦梦见你了，我就一直喊啊喊，你听见了。可是你到时候东找找西找找，就是没有找到我。厅长，保密局派了一个专员来调查二叔。保密局要调查二叔，看来这个二叔不完全归毛人凤所控啊。是啊，派专员监视，这也是保密局一贯的手段。曹创啊，现在你一个人在敌人内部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找出敌人惊蛰计划的最终行动目标，依然是你最重要的任务。现在看来，保密局将帅不和，可以为你所用。厅长，我心里有数，您放心吧。
郑姐，车上拉的什么呀？电厂要我们呀。几个人啊？就我们俩。哎，哥，你们进去吧，半个小时必须出来。好，规矩我都懂啊，谢谢同志啊。老乡，开门！大家组织到这来。报告，怎么了？电厂出事儿了。崔老，怎么把您也惊动了？你看看啊，这帮狗特务真是太猖狂了，连存放资料的地方他们都不放过。你说，他们到底想干什么吗？这是。崔老，您知道丢了什么重要的资料吗？这么一大堆资料，这一下子怎么能查得清楚啊？崔老，迪特绝对不会无的放矢，他们一定是在找一份重要的资料。您看这样行不行？您通知技术科，让他们过来整理一下，看看到底丢了什么东西。只要是知道丢了什么资料，我们就很有可能推测出迪特的下一步目标。啊，那好，我马上去通知他们。麻烦您。胡子，到。把人给我盯紧了，有任何情况马上通知我。是。怎么样啊，包教授？这日子过得还挺舒坦的吧？你们要不把我杀了，要不就把我放了，我实在是熬不住了。给他看看，看看认不认识这张图。想少受点皮肉之苦，就告诉我这是什么图。春江大桥设计图。哟，说实话了，怎么会在你们手里？哼，怎么回事？这么一张破图能难倒我吗？我警告你，你要不想死，就回答我几个问题。什么问题？我想炸掉这座桥，要用多少炸药？你们呢？我只会造桥，不
会炸桥。我早就说过，他就是我的儿子，我不会让他毁在你们手里。你还挺有性格的啊！我刚刚已经警告过你了，你要是不配合，我就会让你生不如死，到时候你就会像一条狗一样求着告诉我。哼！你想干什么？一会儿你就知道了。经过电厂技术科排查，丢失的主要资料是电厂、自来水厂、春城邮政局和春江大桥的部分建筑图纸。这对我们的侦查工作造成了很大的困惑。他们不可能同一时间对所有的地方进行破坏。我认为，他们布下的这个迷魂阵，主要是混淆视听，来掩盖他们真正要破坏的目标。陆凯同志的分析很有道理。我们看问题不能孤立的看，要把电厂密室失窃案和惊蛰行动联系起来，通盘考虑，要找出其中的必然联系。陆凯，马上联系一下老姨，看看他那边有没有异常情况。是。怎么样？还没松口？没想到这小子这么能扛，不过他也扛不了多久了。有了图纸，没有他照样可以炸个大桥。不行，时间和炸药都有限，必须把炸药放在大桥的关键点，而这个点只有他知道，必须让他松口。好。你说说你又不是一个共产党员啊，你硬扛什么呢？你告诉我，我想知道的，你不就解脱了吗？啊！你们就把我杀了，我就真的解脱了。这个药剂啊，叫土真剂，是美国中央情报局研制的最新成果。就算你的意志是铁铸就的，也会让你无比的崩溃。你们做什么？你们造天谴的！你们会造天谴的。这个图熟悉吗？是我设计的。我想炸掉它，需要多少炸药？至少2吨。我没有那么多炸药，应该怎么办？找到关键点，200公斤就能炸毁。那你能告诉我关键点在哪儿吗？那我告诉你们，你们就让我快点死吧。中间第3个柱子，这个，那边中间，这儿。谢谢啊。二叔病危，需送医院急诊。
派员，总指挥来了，他请您过去。去吧。这又发生什么事了？谁又欠谁的债了？一脸的不高兴。总指挥就是看着我不顺眼呗。自打进门就是徐庶进曹营，一言不发。陈将军夸我呢，我可没有徐庶的谋略，更没有他那份孝心。我就是个军人，只懂得成者亡，败者寇的道理。你反正是无事不进三宝殿，来吧，有何训示，我等洗耳恭听。告诉你们一个好消息，联合国军已经在仁川登陆，并且展开了大规模的反攻，取得了巨大的胜利。第3次世界大战马上就要打起来了，党国反攻大陆的时机就要到了。我们作为党国光复大陆的先遣军，应该不辱使命，为党国光复事业建功立业。好啊！我老陈在这深山里头已经憋屈坏了，终于可以下山和共党真刀真枪的干了。所谓惊蛰行动，就是让我们策应韩战，在春城地区展开行动，拖住一部分中国军队，无暇顾及韩战，为联合国军解放朝鲜打入东北，开辟桥头堡，建立游击区。党国复兴成败在此一举。当胜利来临的时候，我们都是党国的功臣。一旦党国复兴，我就该成中将了。我奉命宣布，惊蛰行动全面展开，希望众将士同仇敌忾，众志成城，各司其职，为惊蛰行动的成功而战斗。胜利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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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曹特派员、陈将军，你们的任务是明天傍晚率部突袭春城钢铁厂，炸毁他们的高炉，让共产党不能生产钢铁，支援朝鲜战争。这一战一定要打得轰轰烈烈，让全世界都知道我们的存在，让我们的盟友对我们另眼相看，从而达到让盟国全力支持我们反攻大陆的目标。你放心，我们一定完成任务，给党国一个满意的答案。好，拿酒来。今天，我敬在座所有效忠党国的将士，并且代表国防部为你们践行，祝你们马到成功，旗开得胜！胜利！胜利！胜利！惊蛰行动是策应韩战，牵助我军部分精力，为联合国军打入东北建立桥头堡，令敌人或有行动，具体目标不详。尹队长听令，我命令你执行炸毁春江大桥的任务，只许成功，不许失败。明白。这是大桥的结构图，明天晚上化妆潜入大桥，按照大桥上标注的关键部位安上炸弹，即刻炸毁大桥。是。不是说炸钢厂吗？怎么改成炸大桥了？你以为共军都在睡觉啊？现在我们要袭击钢厂的事情，被隐藏在我方的内奸传给了共党。既然这样，我们就要假戏真做，声东击西，打他们一个措手不及。那陈世民他们可就危险了。通往胜利的道路上总是需要那么几个炮灰的。陈世民他能不能活着，就要看他自己的造化了。大哥，这么晚了，找我什么事儿啊？坐。电厂密室被盗的事儿你知道吗？我当然知道，里面丢的全是建筑图纸，而这些丢失的图纸现在在二叔手上啊。他要那些图纸干嘛呀？当然是为了惊蛰行动。不对，当时约我去密室的人可是麻雀啊。你能肯定吗？我肯定。他
说是麻雀引诱你去密室，而他自己又没有出现。现在看来，那他就是想让你把密室的位置暴露出来，好让二叔的手下去窃取图纸，而这些图纸又跟惊蛰行动密切相关。难道说二叔就是麻雀？可我总觉得二叔不是麻雀。我跟他打了这么多次交道，我觉得他身上没有麻雀的味道。但是密室的暴露确实跟麻雀有关系啊。如果二叔是麻雀，那我也活不到现在啊！他有太多次机会置我于死地了。你忘了，他以为你手上有山口俊一啊，这就等于给你自己上了个保险。山口俊一可是麻雀唯一的忌惮。情况越复杂，越需要冷静，千万不要让对手的假想给迷惑了。只要是人，他就有弱点；只要是计划，他就不可能天衣无缝。别忘了，你是野狼，狼在袭击猎物的时候，最需要的是冷静，寻找猎物的破绽，然后猛扑过去，一时中地。什么事好像一到大哥这儿就变得不是事儿了。特委员，共军是不是听到什么风声了，才这么戒备森严的？还不是那个二叔，东一榔头西一棒子的，辽国的共军草木皆兵。我看这个行动没法干啊！我就这么点人，要是硬闯上去，还不真成了肉包子大狗？二叔这个计划显然是太冒险了。二叔不可能不知道这个情况，他一定是另有所图啊！怪不得呢。我说他怎么变得突然大方起来了呢？要枪给枪，好话一箩筐一箩筐的往我身上倒，感情他还是拿我们当替死鬼啊！特委员，咱们撤吧。这次行动是经过国防部批准的，咱们要是一枪不放，就这么撤了，二叔还不得抓咱们的把柄，告黑状啊？那怎么办？静观其变，你让弟兄们原地待命，我把情况摸清楚了再说。行，我听你的。曹创突然意识到自己成为了二叔的一枚烟雾弹，公安的处处设防，恰恰落入了二叔的圈套。按照计划行动，我们干掉桥上守卫，你们几个带上炸药，从桥上第3个桥墩下去。桥墩中央有2个洞口，把炸药放进去，迅速引爆，明白吗？是。大哥，坐下等吧。来，喝口茶，一会儿就来了。你们约的几点？还有3分钟。怎么了？有什么不对吗？我怀疑这个二叔让陈世民部攻击钢厂是佯攻，他一定另有主攻目标。我倒觉得，自从二哥上次用了上缝抽屉之计重创了二叔的特遣分队之后，现在他的手上可用的部队除了陈氏民部，也就没有别人了。而且，共军的部队在各个重要的目标严防死守。二叔呢，也不是一个拿鸡蛋撞石头的人，所以真没必要太担心。这个二叔行事缜密，手段专业，而且毒辣，往往在你出其不意的时候向你攻击。他冒名顶替红姑，
潜入到陆凯的床边，就是一个很好的证据。那你担心的是？来了，这么着急找我来，有什么情况？马专员，不是我要见你，是我大哥要见你。哎呦，老熟人了，曹太委员，别来无恙，坐吧。哎，听说你高升了？嗨，我身体没什么问题，就是心里老上火呀。怎么了？大战在即，咱们自己人还在搞内斗。您这是什么意思啊？这个二叔身为总指挥，一意孤行，不顾全大局，非要让陈氏名部去攻击有重兵把守的春城炼钢厂，这不是以卵击石吗？再说了，陈氏名部那可是为数不多的坚持在大陆搞游击战的中坚力量，怎么能让他去白白送死呢？不对呀，这和他向国防部汇报的作战计划不一样啊。哪儿不一样了？国防部批准的作战计划里根本就没有春城炼钢厂这个目标。你是怎么知道的？我这次奉毛局长之命前回大陆，只有一个任务，就是监视二叔的所作所为。他拟定的作战计划，我当然清楚了。看来这个二叔的确有问题，这不是借刀杀人吗？应该立刻通知陈将军停止行动。那他作战计划里边的真实目标是什么？这事关惊蛰行动的机密，我不便透露。哎，你干什么？要是现在不说，以后可能就没机会再说了。唐委员，唐委员，哎，三弟，不可鲁莽。哎呀，我知道你脾气不好，爱冲动，你把刀离他脖子远一点，万一割断了他的颈动脉，那真是神仙都救不了他了。没事儿，大哥，他这么不识抬举，杀了也就杀了。他什么东西，你又不是不清楚，是吧？清楚是清楚，士别3日，当刮目相看嘛。他现在是毛人凤局座的红人，万一他要死了，我可交不了差呀。大哥，我无关一身轻啊，我把他杀了，毛人凤能奈我何？来来，哎，马掌柜，你说想从哪儿开始？想从眼睛啊，还是鼻子啊，还是嘴啊？别动，别动！哎呀，这又何必呢？都是一个人手上的蚂蚱。春江大桥。这里是春城市公安局。钢铁厂只是佯攻。什么？敌人的行动目标是春江大桥。6接春江大桥警卫排。你说什么？接不通？谢谢。胡子。春江大桥警卫排的电话打不通，很可能出事了。你赶紧通知就近的部队先过去。是。
大桥的受损情况怎么样？好在只有第3号桥墩受损，7、8个小时之后就能恢复通车。这是不幸中的万幸啊！如果大桥真的被炸毁了，我们就没法向党和人民交代了。老首长，这件事情我负全责。你负责？如果大桥真的被炸了，这个责任你负得了吗？陆凯啊，我知道你这个人平常很自信，这是你的优点，但是过分自信那就是自傲。我们这支队伍能够取得一个又一个的胜利，是因为我们有理想、有信念、有纪律，脚踏实地，局部服从全局。不要搞那些什么个人英雄主义。啊，大家都坐吧。现在，我宣布2个决定。鉴于春城市公安局625专案组没能及时有效地制止敌特分子对春江大桥的破坏行动，导致3号桥墩受损，在社会上产生了恶劣的影响，给予直接责任人春城市公安局局长周海峰同志到行政记大过处分。是。给予春城市公安局侦查科科长陆凯同志到行政记大过处分，禁闭3天，写出深刻检讨。老首长，处分我是应该的，检讨我也写好了，但是禁闭这事儿能不能拖几天啊？您看，现在正好是对惊蛰行动侦破的最关键时刻，您把我放在紧闭室里头混吃混喝待上3天，那不便宜我了吗？陆凯，你以为离开你这个屠夫，我们就要吃连毛猪了？我告诉你，625专案
没有你，我们照样进行。坐下。怎么了？受这么点挫折，就都垂头丧气了？我们是军人，可以接受失败，但绝对不能丢掉信念。可以流血牺牲，但绝不会向敌人屈服。根据我们对敌特分子最近一系列活动做出的分析和判断，现在已经不是猎人追踪猎物这么简单了，而是2个猎手之间的对垒了。我们在追踪敌特分子，他们对我们的行动也了如指掌，所以越是在这种时候，我们越要临危不乱，要重新部署。敌特为了配合朝鲜战争，一定会加快行动，所以我们现在就要顺藤摸瓜，找出他们的软肋，给他们致命一击。是。这真是不动式四旗，一动全盘皆火。你这声东击西的战术终于奏效了。这只是个前奏，好戏还在后头呢。别喝了，你喝太多了。那你说，我们怎么庆祝庆祝啊？你想怎么庆祝？陪我跳支舞吧。我只会走正步，不会跳舞。那你倒是说说，你还会干点什么呢？从你的眼睛里面，让我看到了欲望。你浑身颤抖，这让我觉得很危险。我不明白你是什么意思。但是你的意思我都懂。如果我告诉你我不是保密局的人，那么你会怎么样对我呢？不管你是谁的人，我都是你的人。那你还在等什么呢？二叔承启毛局长，春江大桥已被炸毁，共党上下极为震动，民心惶惶。惊蛰行动在我的指挥下向纵深发展，胜利指日可待。二叔，不就是损伤了一座桥吗？不出24个小时，共党就会让这座桥完全恢复通车。哼，这个二叔啊，未免高兴得太早了吧？
记住，浮躁轻敌，乃是大忌呀。要不要回电训斥？算了吧，二叔也不容易，就让他在那自娱自乐吧。哎，知道为什么我要给这次行动取名惊蛰吗？属下愚钝。哼，古书上说得好，二月节，万物出乎震，震为雷，故曰惊蛰，是蛰虫惊而出走矣。我就是希望我们的惊蛰行动能够如春之惊雷，助党国的复兴大业马到成功。是。曹老弟，我跟你说实话吧，我对这个二叔是真没信心了，三番五次的拿我们当枪使。就算我陈世明不是国军的嫡系，不招蒋委员长待见，可你是国防部正式任命的军事特派员呐。哦，炸春江大桥这么大的事儿，竟然也瞒着你。你对他是没信心了，我对他是没感觉了。看来他真不把咱们当自己人呐。那你到国防部告他去啊？有什么用啊？他刚刚侥幸炸了这个春江大桥，毛局长对他那是信任有加呀。这个时候去告状，那不是自找不痛快吗？国军对外像冲，内斗起来像龙，拉帮结派，山头金立，怎么可能有战斗力嘛？别人怎么样，我们不管，咱们自己可不能随波逐流，得想个办法，不能再让这个二叔牵着鼻子走了。对，就是死，也得死个明白。曹特派员，陈将军，别来无恙啊！托您的福，能吃能睡。想必春江大桥一事，两位都已经知道了吧？二叔的经世之举，世人皆知啊，倒是我们两个做壁上观，实在是惭愧啊。什么做壁上观？是二叔对我们心存戒备，处处设防呢，生怕我们抢了他的风头。哎，陈将军此话差矣。与共军斗法，总要先讲究谋略吧。如果不是你们在钢厂附近牵制了共军的注意力，我也没有办法在春江大桥顺利地完成任务啊。所以说，功劳是我们大家的。我已经禀报国防部嘉奖你们，官升一级，俸禄加倍。也希望我们在今后的行动当中齐心协力，密切配合，为党国的复兴再立新功。谢总指挥。哎，我们该用什么方式来庆祝一下呀？不知道特派员愿不愿意赏脸，与我共舞一支呢？荣幸之至。特派员总是喜欢戴着一副面具和别人打交道吗？那也分对谁了。总指挥不是也喜欢戴着面具做一些出人意料的事情吗？比如呢？比如说你冒名顶替红姑，以陆凯同样袭的身份潜入到陆凯身边，这真是一步高棋。只可惜你心太急了，浪费了一个妙招啊！那我不也是亡羊补牢，涉险过关了吗？呀，侥幸而已。你实在是低估了共党对自己同志忠诚度的信任。信任也是讲究前提的。比如呢？比如上次在黑龙山交换人质行动失败，我就怀疑是有内奸。
总指挥是在怀疑我吗？那我应该怀疑谁啊？内奸就是你！你说什么？你以为你自己的计划天衣无缝，其实漏洞百出。你能瞒得了我和陈将军，瞒得了陆凯他们吗？你让人去监狱通知俘虏们无端闹事，就等于通知了共军你的行动目标，让共军提前做了防范。你让缺枪少弹的陈将军去接那帮俘虏，明眼人一看就知道，那是诱饵，而你在背后另有安排，这才让共军打个措手不及。咱们这儿没有内奸，只有内讧。我们都是当过的军人，不能再这样心胸狭隘了。功劳是自己的，错误是别人的。长此以往，还有什么胜利可言？特派员所言极是啊。特派员是保密局的老前辈，今天确实是我鲁莽，在这儿我跟您道个歉，对不起。对不起，我是小，耽误了惊蛰行动事大，不能同舟共济，干脆就各奔东西。我可以电请国防部，请求免去我军事特派员的职务。曹前辈，今天确实是我鲁莽，您教训的都是。从今往后，无论任何情况，我一定第一时间与您和陈将军沟通。咱们惊蛰计划的后续行动马上就要开始了，明天一早我就派人把我们的计划给您送过来，让您指正。太祖决定一切。既然总指挥向我道歉了，那我也不能得理不让人呢。谢谢特派员您的体恤，不过今天您真的也是让我刮目相看呢。对不起大家了，今天是我扫了大家的兴，在这儿我罚酒一杯，好不好？罚酒一杯。刘科长，哎，吓死我了！你没大没小的，你看，你看，倒多了。说，为什么不批准我见陆凯？我哪有不批准啊？哎，这个事情你要去问周局的。我找了他，他又让我来找你，你们俩推来推去的，什么意思呀？爱批准不批准，反正我报告了。哎，这个事情如果周局批准了，我当然没有问题了。周局也是，净把矛盾往下推，不像话。哦，好啊，你居然敢在背后说领导的坏话，我要去告诉他。你别胡说，我哪有说领导坏话了？我就是提点小意见嘛。我都听见了。那好吧，我现在就去把你的小意见转达给他。哎，你就知道欺负我！你在陆凯那儿就不这样，你在他那儿怂得很，你。切！你瞎说什么呢？嘿嘿，我看你啊，你就是欠陆凯收拾你。哎，好了好了，你去吧，就当我批准了。去吧去吧。去。哎，浪费。报告。进来。局长，这里有一份报告，需要您批一下。什么报告？啊？恋爱报告？是的。跟谁呀？上面不是写着吗？陆凯同志。胡闹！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给我添乱？
这哪是添乱呢？陆凯同志现在正在面临困惑，非常需要我的帮助和安慰。我这里也着急上火呢，你怎么不过来安慰我呀？你不是有我婶婶吗？不需要我安慰。没大没小的，不批。你不批我也要谈。你敢？我怎么不敢啦？周叔，你不能一味的在跟陆凯强调责任还有任务。大桥被炸的事儿他已经很自责了，你就别再给他施压了。哦，你为了他就用这种方法来给你周叔施压呀？首长，领导，局长，谁让你是我周叔呢？天下的长辈，哪一个不是为了自己的孩子好啊？你就为了我放弃一次，就一次，放弃一次自己的原则，好不好？啊？我就当你同意了。哎，报告完毕。哎，我没同意呢。哎。小王，财务科的蔡大姐找你，好像是有什么急事儿。陆凯，大雨天的，你来干嘛呀？我来看你啊，吃吧，平平安安的。你要真有心呀，带瓶酒来，一醉解千愁。小周，哎，说几句好了，你不要过分打扰他，他在闭门思过的。我是找他来签字的。签什么字啊？我先看看。恋爱报告，周局长已经批准过了。陆凯，签字吧。真假的？你瞎胡闹你！嚯，连语气都跟我叔这么像，不愧是他的得力干将啊！不是，我真没心思跟你开玩笑啊。你真的认为我是在跟你开玩笑吗？不是，你这玩笑开的还小啊啊，影响多不好。哎，你撕，你要撕了，我现在就回去写结婚报告。你不添乱吗？我是不想你一个人在这受委屈。再说了，有哪个女孩会拿自己的恋爱和结婚开玩笑啊？不是你那个，你什么你啊，罗凯，你平常不是很有主见、很自信的吗？怎么现在结巴了？我是被你气的，有你这么谈恋爱的吗你？你说你啊，都已经被关禁闭了，嘴还这么硬，那你敢说你不喜欢我吗？我什么时候说过我喜欢你？那还用说吗？你看我的眼神啊，早就出卖了你。我看你什么眼神？我的眼神怎么了？你把我当什么人了你啊？什么人？一个坚守信仰的人，一个真诚待人的人，一个值得我托付终身的人。小周，你这个火力也太猛了。你很少像现在这样一动不动的坐上几个小时了。这么久却没能查出麻雀再次出现的目的，我真的越来越迷茫了。怎么突然没有了信心？山口俊一难道就真的什么也没有说吗？他太狡猾了，
避重就轻，一直和我打太极。我都在质疑自己，审讯是不是毫无意义呀？现在最关键的是无法判断麻雀行动的目的。你应该在混乱的思想中，重新找出有价值的线索。我和我女儿分属不同部门，山口军一是731部队细菌武器麻雀。对了，我怎么把他给忘了？什么呀？当年我从保密局带出的一批绝密资料，从那里面一定能找出有价值的情报。你放心吧，这事交给我。拜托了。报告。进来。马专员电。念。据查，二叔夸大其词，春江大桥并没有完全炸毁，只轻微受损。共党正在修复，预计6个小时之后即可通车。另，二叔在执行惊蛰行动中独断专行，拉帮结派，造成内部不和，长此下去必将影响惊蛰行动顺利实施。马专员。立刻回电。惊蛰行动的全体成员，要以党国失利之教训作为前车之鉴，在惊蛰行动中杜绝拉帮结派、各立山头、营私舞弊，必须要精诚团结，共赴国难。如再有营私舞弊者，必将严惩不贷。是。哦，哎，两位将军挺悠闲的啊。实在是无奈之举啊！军人不能在战场上厮杀，只能在棋盘上博弈。陈世民听令，我代表国防部特命令反攻游击总队，明日向春城附近移动，争取在3、5日之内占领1到2个乡镇，竖起国军反攻大陆的旗帜。为何要如此冒险？占领1、2个乡镇有什么意义？这都是为了配合党国宣传，在国际上制造舆论之举，政治意义大于军事意义，所以请两位将军马上准备，务必完成任务。是。也该试试总指挥给咱们的武器能不能打响了。您这话听着夹枪带棒的，怎么那么不舒服呢？女人就是敏感。毛局长又发电报，再三强调让我们精诚团结。将，特派员高啊！啊！我不和你们计较，走。有没有什么有价值的情报？这是日本投降前731细菌部队在我华南、江南、东北一带实行细菌战的情况，其中提到了山口俊一携带了2吨细菌武器，可是当时只记载了出发的时间，后面并没有任何的记载。我跟大哥打开的那个军火库没有任何细菌武器的痕迹，也就是说，这个老东西还另外修建了秘密的军火库，专门放置细菌武器。完全有可能，这批细菌武器就是潘多拉魔盒，一旦被别有用心的人打开，那后果不堪设想。麻雀。对，这批细菌武器很可能就是麻雀的目的。你说的对，而现在的关键
是在麻雀之前找到细菌武器。卖报！春城日报，春江大桥顺利开通，向抗美援朝运送物资的道路畅通无阻。来吧的，又来做报纸。卖报！春城日报，春江大桥顺利开通，向抗美援朝运送物资的道路畅通。我现在心情不好，没事别到我这儿来。我有事。把你的爪子给我拿开！我真有正事儿，自己看。好他个姓包的，敢耍我！不过我也挺佩服他的，根本不像他长得那么懦弱。死到临头了，还能故意把大桥的关键支撑点指错来误导我们。中间第3个柱子，这儿，那边中间，这儿。包建华，有你的！手没事吧？没事。对不起啊，我现在心里有点乱。这样吧，你去趟黑龙山，去找陈世民，督促他尽快完成任务，不得有误。总指挥，谋事在人，成事在天。暂时的失利，你也别太往心里去了。你说什么？二叔又跟美国中情局直接联系了？是的，据报，由美国新扶持的情报组织自由中国说，自惊蛰行动开始以来，他们就开通了频道，与二叔取得过几次联系。不过，有2份电文被我们截获了。破译了吗？他们的密码等级太高，暂时没有破译。这二叔到底要干什么呢？难道他要脚踏2条船，给自己留条后路吗？抓紧破译。是。报告。哎，报告长官，二叔来电。快念。承启毛局长，为了有效打击共产党搅乱春城秩序、制造恐慌，我拟在春城水厂实施投放5硫化2磷的行动，望准二叔。投毒？给他发报，告诉他，用5硫化2磷制造剧毒攻击民生目标，容易给共产党留下画饼。给他说，呈报具体计划，待计划批准，方可实施，不许擅自行动。是。
说特派员啊，我一想起明天的行动，我这心里就直打鼓啊。怎么了这是？你说，二叔让咱们大张旗鼓的去打乡政府，这不会是赔本赚吆喝吧？假作真实，真亦假。哎呦，什么真真假假的？我就是一个粗人，文绉绉的东西我听不明白。哎呦，你就别绕弯子了，直说，这仗该不该打，怎么打？二叔让你攻打2个乡政府，你不打行吗？军令难违哟。但是如果你真的去攻打乡政府，必然激怒共军，他们会用主力围剿你。就咱们这几个人，还不够人家塞牙缝的。别忘了，共军用了不到3年时间，就消灭了咱们800万正规军，还在乎咱们这点小妖小鬼儿？哎呦，我说，哎呀，这打也不行，不打也不行，真是愁死人了。愁什么呀？车到山前必有路，活人还能让尿憋死啊？我说特派员，你赶紧给我想个2全之策吧。留得青山在，不愁没柴烧。咱们手底下就剩这几个人了，要是一次行动就都打光了，二叔岂不是更看不上咱们了？与其沦落为丧家之犬，不如来一个拥兵自保。那就不打了。打还是要打的，要不然落一个违抗军令的罪名啊。不过打又要讲究打的策略。请特派员明示。这样，先不要打南关了，集中兵力佯攻大王庄乡政府，只为不攻，对天放枪，在大王庄乡政府外围待上1-2天，在共军的主力到来之前迅速撤离，既没有违抗军令，又不激怒共军，这不是2全其美吗？哎呀，特派员呀，你说这都是爹妈生的，你这脑袋瓜子怎么就比我这个好使啊？咱们现在身处险境，不多留个心眼儿，真对不起自己的亲爹亲妈呀！哎。特派员，你去休息吧，我在这儿盯着。顺你的叫吧。谢谢特派员。协映电台又开始活动，启用了新的波长，呼号密码老乙。哟呵，心情不错啊。周叔，你怎么来了？坐。哎，啊，你刚才叫我什么？哎，周局长，眼看您这……别打岔。啊，刚才叫我什么？哪句呀？刚才。哎呦，还能管您叫什么周局长吗？不是，您坐。我告诉你，我当侦查员的时候，你还撒尿和泥儿呢。那玩意儿多脏！雨涵都跟你说了？说什么？什么也没说。你少在这给我演不好意思，把我的宝贝侄女都偷走了，还在这给我装无辜。那不是，
您的侄女您还不了解吗？这不都是被您给惯的吗？刁蛮任性，她的话不能当真。哼！你真这么想？真的。那好，那我命令你，从今往后，不许接触周雨涵，否则，你这个侦察科长别干了。不是为点什么，凭什么呀？为你跟组织不说实话。我哪句话不是实话呀？你刚才不是说了吗？你不承认你跟周雨涵好，她不是你的女朋友？不是我什么时候说过这句话呀？什么时候？你不是说吗？被我宠坏了，什么刁蛮的小公主？你什么意思？我不是那个意思。那你什么意思？那什么事儿不得需要一个过程？人家不好了便宜你还卖乖，我告诉你，这个事儿我还得考虑考虑呢。你现在考虑是不是有点晚了？你说什么？生米都煮成熟饭。老同志就是老同志，你说这诱供的手段，你真是够高明的。哎，行了，这事不说了。来，这是老姨刚刚发来的电报，你看看。西影电台又开始活动了，而且启用的是新的波长、呼号、密码。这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啊？这需要你们动脑筋，认真分析，做出准确的判断。好了，从现在起，你离开禁闭室，该干什么干什么去。是。回来。又怎么是？过来。从今往后啊，对雨涵，在工作上要更加严格要求，在生活上要细心呵护。他是革命烈士后代啊，要有什么闪失，我饶不了你。我一直都是这么要求自己的，保证完成任务。滚蛋！那我走了，周叔。队长，老周啊，你怎么来了？有事儿啊。老姨来电，协影电台最近频繁发报。那是破获新的消息了。情况复杂呀。之前这个协影电台只是发信号扰乱我们的侦察方向，现在使用了新的波长、呼号、密码。这个麻雀很有可能在和中情局的人联系。来，老周，你看看这个，这是台湾发来的。毛人凤得知二叔和中情局频繁联系，中情局、保密局截获到2次电文，未破译。中情局参与了。看来二叔是被美国人控制了。他所执行的任务不全是保密局下达的，所以这个惊蛰行动被中情局渗透了。兄弟来了，果然好耳弟，看都不看就知道是我。谁让咱们是多年的兄弟？大哥找我来，一定是关于协影电台，那边有什么新情况吗？直奔主题。我现在已经确定了这个协影电台有问题。他以前发报毫无规律，但是现在恰恰相反，每天午夜准时准点的收发报，似乎是故意诱惑我们破译监听。这可绝不像是麻雀的风格啊！麻雀这么做，显然是故意迷惑我们，以掩盖他的真实目的。
但是他的真实目的是什么呢？我推测，跟这个有关系。这是我当年离开保密局的时候带走的一批绝密档案。庆祝梳理出了所有关于山口俊一的材料，而这些材料证实，山口俊一当年带了2吨的细菌武器，并把它藏在了黑龙山的秘密军火库里。而我们在黑龙山的军火库没有发现丝毫细菌武器的痕迹。这批细菌武器可是危害重大呀！一旦打开它，对于春城而言，简直是灭顶之灾。看来这个山口俊一给咱们做了个死局呀！不管山口俊一开不开口，咱们必须找到这批细菌武器的下落，防患于未然。哦，对了，还有个情况，当年日本特高课从保密局策反了一个高级特工，但是他的真实身份直至解放后都没有被查出来。这事我也知道。当时上峰让我秘密监听保密局的所有成员，到最后也没有监听出什么有价值的线索。麻雀、山口俊一、邪影电台，包括二叔。从表面上看，他们跟惊蛰行动好像都没有什么关系，但是好像又有一条线把他们都穿到了一起。从我最近的监听来分析，这个二叔很有可能就是那个使用邪影电台发报的人，因为他的发报手法和麻雀一模一样。如果麻雀是二叔，那他急于寻找山口俊一、营救日本战俘，就变得很合理。但是他为什么还要不遗余力地执行惊蛰行动？这点我真的想不明白。是啊，这到底是为什么呢？啊，最近从山口俊一那儿找到什么突破口吗？一提这个老东西我就头疼。他开口就有价值，可每次就说一点，不管怎么审问的，都不再多说。干脆，咱们再去一次黑龙山秘密军火库，看能不能找到什么蛛丝马迹。我也是这么想的。邪影电台的异常表现，再次证明了麻雀也狗急跳墙了。咱们和他的博弈已经到了残局了，就看谁能抢得先机，将死对方。你为什么没有用5硫化20袭击水厂？上峰没批准，说要计划批准以后才能实施。只有先当魔才能成佛，对中国人不能心慈手软。你这样下去，会误了我的大事。我明白。你明白什么？现在你手里还有完全归自己掌控的武装力量吗？之前的特遣分队个个都是精英，就是因为你的愚蠢。他们还没发挥作用，就被共党消灭殆尽。属下知罪。不要等保密局的批准，尽快实施对水厂的袭击。属下知道。还有，你要尽快找到山口俊一的下落，别再让我等下去了。是，我一定尽力寻找。你是什么样的人，天知地知，你知我知。如果你不想让你在日本的一家老小死于非命，就豁出命去干吧。是。
我命令你们，明天去执行一项绝密任务，只许成功，不许失败。什么任务？明天对春城水厂使用5硫化2磷进行攻击，要在春城引起一场大的恐慌。这个计划批准了吗？对共党心慈手软，我们将一事无成。是。你们都去准备吧，记住，明天日落之前，我要听到你们胜利的消息，要不然，你们就自裁吧。弟兄们，大家都给我听好了，此次行动只是佯攻，只许鸣枪，不许伤人，听明白吗？明白。好，出发。此去要多加小心才是。多谢特派员提醒，陈某定按特派员训示，把假戏演真。多保重，我在家等你的好消息。好，陈某告辞。哎呦，谢谢谢谢。马专员，有人很想知道二叔最近有什么新的行动。哎呀，这个事关惊蛰行动的机密，我还真不便透露。马专员，说句你不爱听的话，你呢就是负责监督二叔。他有什么行动，估计也不会告诉你。我们就没有必要为了面子上的事情故弄玄虚了吧？上文老弟明察秋毫，我也就实不相瞒了。我都回来这么长时间了，连他住哪儿都没查到，他防我就像防贼一样。哎，真是愧对党国的信任呐！都什么时候了，还党国呢？说白了，你我呢都是党国随时可弃的小卒，哪能跟二叔那样的党国重臣相提并论啊？这有什么办法？戴老板生前训令，军统的人必须是走着进来，抬着出去。咱们就认命吧。忠臣，但也不见得啊。现在天下已经改朝换代了。我觉得马专员其实有必要为自己留一条退路了。这么说，盛文老弟已经替自己想好退路了，不知道这个退路怎么走啊？我这个人呢，是绝不会给任何人当殉葬品的。盛文老弟，有什么话你就直说吧。好，那我就直说了。我希望从今以后，所有有关于二叔的信息，你我可以共享。当然了，我也绝不会让你白干。你是要从我这儿买情报啊？早说呀！谁还会跟钱过不去？不是？哼，你也知道，我们崔家什么都缺，就是不缺钱。这话我爱听。成交。今天我来的时候，发现一个情况，不知道盛文老弟是否感兴趣？愿闻其详。二叔的那个得力干将独龙，今天又去车行租车了。又租车？嗯。他要干什么呢？不知道。正是因为不知道，这里面才大有文章。你想想看，他有什么行动需要瞒着我们呢？运送5硫化2磷。聪明人一点就透。二叔向水厂投毒的行动已经被上峰制止，他要想擅自行动，就必须得瞒着咱们。马专员果然物有所值。哪里哪里，
喂，二叔今日将袭击水厂。什么？小徐，到，马上通知陆凯到我办公室来一趟，有紧急情况。是。鸣枪。是公安局啊！是公安局啊！我是大王庄派出所，在乡镇周围响起大量枪声，但没有看到武装人员进攻。好的，好的，那我马上向上级汇报。喂，是柳宁吗？我是周局长。啊，周局长，我正有事要找你。我这有紧急情况，请你马上到我这来一下。好的，好的，那我马上过来。让他们再乱一会儿吧。走，办正事去。哎，你说这共军是不是得到什么消息了？你看这把自来水厂围得水泄不通的。开工就没有回头箭了，一定要在这个事上找到突破口，不然完不成任务也是死。天无绝人之路，你看，这个普通的管道可以通到水管，一会儿就从这儿下去。我们基本上都已经观察完了，水厂的10个加饵装置还有配备仓库，基本上呈套环状分布。敌人不会蠢到在我们眼皮子底下投毒，所以外围的6到10号蓄水池投毒的可能性最大。对，刚才值班表上写了，今天水厂的单号管道封闭检修根本就不会启动，所以投毒地点只有可能在6、8、10号蓄水池之间。走，走。你们那边发现什么可疑情况了吗？没有。这样，我带人继续巡逻。胡子，你守在8号自来水消毒间。是。于涵，你跟小刘守在水泵旁，其他的消毒间、反应沉淀池、过滤池，我都已经安排人守候在那儿了。大家严阵以待，绝不给敌特分子可乘之机。明白。那我现在就去水泵房。一旦发现情况，马上发射信号弹或者鸣枪示警。明白。你跟我来。是。
哎，你怎么把车停在这儿了？车坏了，刚修好。这刚修好。赶快开走。好好，不好意思啊。走走走走走走走。特派员，这是要干什么去啊？哈哈，我听说这山上有个金矿，我想过来勘察一下。真是无利不起早啊！我这个人呐，一不好酒，二不好色，就是爱财。一听说钱，我就兴奋了。哎，总指挥日理万机的，怎么也有闲工夫上这儿来呀？行动取消了？什么行动啊？哦，对了，咱们现在是铁路警察，各管一段。总指挥有什么情况瞒着我，也是情有可原的。你呀，明知故问。我就是来了解一下陈将军进攻大王庄的行动战果如何。报告，报告，陈将军总指挥，大什么大？舌头捋直了说话。大捷呀！陈将军攻下大王庄了。是。陈将军速战速决。应该上报国防部，给予嘉奖啊！攻下一个小小的大王庄就要嘉奖，这要是攻下整个春城市，是不是还要让蒋委员长亲自授勋啊？那也得看咱们有没有这个实力了。
铁蛋哥，还想着咱们的任务呢。别动！哎呦！啊，科长，你这下手太狠了。要说啊，还是我学艺不精。疼。你说，我是不是特没用？胡子，干我们这一行的，哪有一帆风顺的呀？一个优秀的士兵，既要敢于勇，又要善于谋。好，我明白。这是你的科长，你怎么办？我刚刚加入，不该问你别问。是。又让他们跑了。杨老板，哎，你帮我看看有没有见过这台车？我看，哎，这是我们行里的车呀。你确定啊？哎呀，那当然了，我就这么一台宝贝车，我还能不认识啊？这车怎么了？这台车啊出事了。出事了？什么事儿啊？撞人了？烧了？还是压人了？特务用它做完案后，把它扔在山上了。哎呀，这可怎么好啊？哎，公安同志，我可是奉公守法、老老实实做生意的人呐！哎呀，这帮狗特务！杨老板，我们既不会放过一个坏人，也绝不会冤枉一个好人。哎，是。这样，你帮我好好想想，当时来租你车的是个什么样的人？哎，好，我想想啊，我想想。我命令，立即捣毁敌人的1号、2号秘密联络站，敲山震虎，要严厉地打击敌特分子的嚣张气焰，同时逼迫敌特分子向城外转移。周局，那敌特的3号联络站呢？动不动？暂时不动，继续秘密监视。局长，为什么呀？我们625专案的最高任务，就是要搞清楚敌人惊蛰行动的最终目的。如果把敌人所有的行动路线都掐断了，那对我们的侦破十分的不利。